is going to be very hard to watch, but we 注意看，一只猎老二正在被执行家法伺候，可以看到二哥被揍的耳朵都快掉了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原来这是猎狗女王正在收拾公猎狗。众所周知，猎狗家族是母系社会，这只公猎狗在族群里是地位最低的。由于这只公猎狗没有伺候好猎狗女王，怒火中烧的猎狗女王直接就对她实行了家法伺候。残暴的猎狗女王对待公猎狗可以说是相当的残暴。猎狗女王已经虐待猎老二长达3个多小时。猎狗女王在执行家法的时候，其他猎狗谁也不敢上前干涉，否则将被猎狗女王视为反贼一块收拾。可怜的猎老二就这么独自忍受折磨，但他又不能做出反抗，因为越是反抗，反而很有可能被猎狗女王活活咬死。为了能在族群里苟且偷生，猎老二别无选择，因为现在他一旦被猎狗女王驱赶出族群，那么猎老二将无法存活下去。老铁们平时看到猎狗总是对小动物掏肛扯淡，对猎狗恨之入骨，那么现在的画面是否能解你们心头之恨呢？此时猎狗女王终于停止了家法伺候，准备稍作休息。猎老二也是被揍得遍体鳞伤，不仅耳朵掉了，而且后腿也被打折。好在这家伙皮糙肉厚挺了过来，不然今天就是他的忌日。猎老二眼瞅着猎狗女王好像已经发泄够了，这小子赶紧拖着后腿一瘸一拐地溜了。不过受伤的猎狗很有可能遇到狮子，狮子可不会像猎狗女王一样仁慈，那么到时候就是天王老子来了也救不了他，猎狗也只能靠自己过硬的八字了。